好，今天春春有一个准备一个小小的礼物，也不是小小，准备了一个礼物要给霆锋表达这个感谢。对，这个其实是在去年的时候，就是在快乐男生期间，一直想要帮他准备一份礼物，然后但是呢不是那么容易找，所以呢找了很久，只有到今年的时候才这个愿望才成真了。我帮他找了一把限量版的一把外星人的吉他。这个很重哎，那么客气啊，怎么样？哇！希望他喜欢。谢谢谢谢谢谢。眼睛放光哎！谢谢呀！你知道我不撒谎，我最近说什么？我跟我自己说啊。好想买一把吉他，其实是为了我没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知道自己已经不是这么会弹，但是就有这个念头，但不知道从哪来的念头，都跟朋友说了两三个星期。谢谢。好默契。好，当然作为《一生一世》这部电影的好搭档，圆圆其实也有给霆锋准备一个小礼物。为什么都送我礼物呢？那这是一个是一个盘子，然后真口味虾吗？我希望能送你用得到的东西吧。那我挑这个颜色呢，它放什么菜应该都是漂亮的，然后我希望你拿它可以放甜品用，我希望你可以收获一份美好的爱情。哇，其实我们知道你的几乎的每一个的生日都是跟家人一起，然后很少会出来让很多朋友来给你庆祝。那今天来到快乐大本营，我们虽然知道你不是很习惯这样，但是因为正好碰上，所以呢圆圆还有春春都给你准备礼物。我们所有现场的朋友也希望可以借这个机会祝我们很爱的谢霆锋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谢谢。